他是在做手术的时候还能听音乐跳舞的医生，甚至还和一旁的助手玩起猜歌名的游戏。而手术室外竟然还有一大批的实习生带着仰慕的表情观看学习。即便是这样看起来漫不经心，这个叫斯特兰奇的神经外科医生还是凭借高超的医术又成功的完成了一次手术。斯特兰奇不但医术精湛，而且非常的自信。他和美丽的女搭档克里斯汀强行拦下要被送去做器官移植的尸体，通过他精妙无比的操作取出患者头脑中隐藏的子弹，让已被确诊死亡的病人又起死回生。而这只是他辉煌的医学生涯中最平常的例子。斯特兰奇在医学界的成功也让他的生活富足多金。他住在纽约市中心豪华大平层，他收藏的名贵手表都存放在定制的摇表器上，随便挑出一只就是机家经典的万年历腕表，甚至出门的代步工具也是价值400多万的兰博基尼 Huracan 超跑。潇洒自信的斯特兰奇这一天要开车去参加一个酒会，他享受狂飙的感觉，一路不断的超车。但是正所谓物极必反，有时候人往往过于自信也不是什么好事。在盘山路上，他突然收到同事有关新手术的资料，而这个时候天空也下起了雨。就在他低头查看资料图的时候，没想到接下来就出事了。等斯特兰奇在睁开眼的时候，发现他已经躺在了病床上，克里斯汀一直陪在他身边。斯特兰奇这个时候发现自己的双手全部打满了钢钉，原来在车祸中他的双手怼进了机器里，导致手骨全部骨折，手筋韧带也全部断裂。他赖以成名做过数百台手术的双手就此残废了。但是斯特兰奇并不想就此结束自己的职业生涯，他花费高昂的费用对他的双手重新做了手术，但是术后效果并不明显，他的双手还是不听使唤，如同枯树枝一般使不上力，而且不停地颤抖。斯特兰奇花费了自己所有的积蓄都用在治疗双手上，他的脾气也越来越差，即便是面对每天都会来照顾他的克里斯汀，他也是阴阳怪气冷言嘲讽，气得妹子伤心欲绝摔门离去。就在他接近全面崩溃彻底丧失希望的时候，一个经常帮助他做复健的义工告诉了他一个他亲眼看到的案例。原来在3年前，他认识一个男人在工厂受伤，身体全部瘫痪，只能用轮椅推着走，可几年后他竟然全面恢复正常，可以走路了。本来不太相信的斯特兰奇看了这个人的病历报告，重新燃起了希望。于是第2天，他在篮球场上找到了这个男人。此时的男人正在生龙活虎地打着篮球，完全不像是全身瘫痪过的样子。斯特兰奇于是向这个男人询问他到底是怎么恢复的。男人告诉他是跟着一个神秘的导师学习的疗法，帮助他的身体恢复如初。男人觉得他真的想试试的话，可以去找一个叫卡马泰基的地方。已经无路可走的斯特兰奇于是按照男人的指点来到了尼泊尔的首都加德满都。据说卡马泰基就在这里。斯特兰奇每天穿梭在加德满都的大街小巷里，向各种路人打听卡马泰基在哪里，但是没有任何一个人听说过这个地方。而就在他无脑到处随机询问的时候，他的举动引起了一个头戴兜帽的男人的注意。斯特兰奇到处兜兜转转，来到了一个僻静的小巷，结果他的前后围上了3个小混混。小混混看见是个白人，以为是条大鱼，但斯特兰奇早就身无分文。混混们于是要他的手表，不想给的斯特兰奇先发制人，给了对方一拳，结果没打疼别人，自己的手却疼痛难耐。混混们围着斯特兰奇就是一顿拳打脚踢。就在这个时候，一直跟踪斯特兰奇的兜帽男出现了，他瞬间出手就轻松打倒了3个混混，把对方抢过去的手表还给了斯特兰奇。斯特兰奇这才发现他那块积家万年历手表由于刚才的打斗玻璃都碎了。而兜帽男突然说话了， You're looking for Kamataj. 斯特兰奇心领神会，赶紧跟在兜帽男的身后。兜帽男把他领到了一个普普通通的门口，而这个时候斯特兰奇的警惕心又上来了，他还在担心兜帽男会不会把他给卖了。但进了小门之后，他发现这里别有洞天。兜帽男告诉他这里是他们的导师古一法师的圣殿。斯特兰奇进入大厅，一眼就看到一个穿着长袍颇有些仙风道骨的老头，他以为这老头就是古一，可没想到正在给他倒茶的光头僧侣开口说话了。 You're very welcome. 原来这个看起来有点年轻的人就是古一大师。古一大师一眼就看出斯特兰奇身上的症状和问题，也清楚地知道他来此的目的。斯特兰奇询问古一大师到底是用的什么方式治好了之前瘫痪的病人。他原本以为古一大师可能是掌握了某种高级的医疗技术，比如细胞再生，因为卫生局审核没通过，所以一直躲在这里。但古一大师却告诉他用的是心灵疗法，在精神力提高的同时，灵魂指挥身体恢复痊愈。这番话在身为医学博士的斯特兰奇听来简直就是天方夜谭，他感觉自己还是被骗了。他倾家荡产耗费时间来到这里，结果就是被人骗着搞灵修。这个世界在他看来根本就没有什么灵魂这种鬼东西。斯特兰奇越说越气，甚至想动手打人，可没想到古一大师先动手了。
他竟然一掌就把斯特兰奇打得灵魂出窍。这一下他傻眼了，眼前发生的事情完全超出了他的认知。但是斯特兰奇还是不太相信，他还在怀疑是不是刚刚喝的茶里放了东西。眼见他冥顽不顾，武一大师于是又出手了。Open your eye. 只见他在斯特兰奇的额头上轻轻一点，斯特兰奇一下子飞了出去，他飞进了太空中，又穿梭进无数不同的无限宇宙。他见到了各种各样善良或邪恶的各种生物形态，最后又飞回了原地。这一下让斯特兰奇完全打开了眼界，刷新了认知。他终于相信眼前光头不是个骗子，而是个真正的大师。但古一大师却把他赶出了圣殿，他被踢回了大街上。斯特兰奇后悔地拍打着大门，他想要回去，他明白这是唯一能救他的地方。兜帽男觉得很奇怪，因为他和古一大师都看得出来，斯特兰奇其实天赋异禀，是一个学习法术极好的苗子，所以他不明白古一大师为什么要把他赶出去。原来古一法师从斯特兰奇身上看到了他以前最好的徒弟卡西利亚斯的影子。卡西利亚斯天资卓绝，但可惜后来投靠了黑暗维度的统治者多玛姆。叛逃走的卡西利亚斯有一天带着人马悄悄潜回了卡马泰基，他们杀害了藏书馆管理员。卡西利亚斯从古一法师的藏书《维山地之书》里撕走了至关重要的2页纸，一旦他破解这2页纸的内容，整个世界将会陷入浩劫里。所以这个叫默杜的兜帽男觉得他们现在需要有斯特兰奇这样的新生力量去对付卡西利亚斯。斯特兰奇在门口蹲守大半天，大门终于为他打开了。默杜法师领着斯特兰奇到了宿舍，走之前还递给他一张写着字的小卡片。What's this? My mantra? The Wi-Fi password. We're not savages. 斯特兰奇终于进到了卡马泰基，他掏出那一块已经碎裂的机加手表。他之所以一直带着这块手表，是因为在背面刻着一句话：时间将证明我有多爱你，克里斯汀。原来这块表是克里斯汀送给他的。斯特兰奇知道现在的自己并不配拥有这份感情，他轻轻地把表放下了。他正式开启了神秘的法术课程学习。古一大师教导他通过念诵咒文，可以召唤出来自多元宇宙的能量，而这种能量可以形成防御护盾或者攻击的武器。在学习的过程中，他来到了藏书馆借书。新任的管理员是一个剃着光头的大胖子，名字叫王。当他得知斯特兰奇这个新人短短1周就将厚厚的4本古书都看完了，于是带他来到了大师级别的藏书室。就当王给他拿几本入门的书时，斯特兰奇却被书架上一本流动着光晕的书给吸引住了。他从王的口里得知，这是至尊法师级别的才能看的高级魔法书《维山地之书》，像他这样级别的看不懂。斯特兰奇却非要打开看看，但他却发现书里被撕掉了2页纸。他从王那里得知了叛徒卡西利亚斯的故事。他之所以要带走这2张纸，是因为里面记录一种有关恐怖恶魔的仪式。而此时的卡西利亚斯正带领他的信徒进行召唤仪式，他们眼睛全部变成了紫色，因为他们变成了黑暗维度的统治者多玛姆的教徒。多玛姆被地球上的崇拜者唤醒了，他把自己的黑暗力量赐予给他的教徒。一场浩劫正快速降临人间。与此同时，斯特兰奇每天和其他学员一起练习着术法，可因为他双手神经断裂，其他人很容易就能召唤出的法术，他颤颤巍巍的就是搞不出来。默杜作为教员，让每个学员都带上一支法戒，通过他能凭空画出多重宇宙的穿梭门，其他人都画得火光四射，斯特兰奇还是照例啥也没搞出来。古一法师看出了他状态不对，于是单独留他好好谈谈。斯特兰奇一直认为是自己的残手阻碍了他法术的学习，古一大师却不这么想，他让戴眼镜的老头露出手臂给他看，结果这老头根本连手都没了，可他却能轻而易举地画出法盾。古一法师觉得斯特兰奇的心魔太重，他决定要出奇招逼一下这个新徒弟。于是他画出了穿梭门，带着斯特兰奇来到了珠穆朗玛峰的山顶。这里风景奇美，也冷得要死。在这种极寒环境里，还光着膀子的斯特兰奇待上3分钟就会被冻死。结果古一法师趁他没注意掉头就走，把他这就样水灵灵的丢弃在这里。斯特兰奇唯一活命的方法就是自己画出穿梭门回来。他着急的画了半天，还是徒劳无功。他终于强迫自己静下心来，归顺自然的规律。而另外一边，古一大师和杜默也在焦急地等待着，搞不好这奇招很可能就会变成死局。没想到斯特兰奇最终还是成功画出了穿梭门回来，他终于战胜了自己的身体。而从这一天开始，他似乎开了窍，整个人的精神面貌焕然一新。他再次变回成当初那个自信的医学博士。他找到王想借更高级的有关灵魂出窍的魔法书，但是由于喜欢开玩笑的他嘲笑老王连碧昂斯的歌都没听过，气得老王一口拒绝借书。但这现在可难不倒术法小成的斯特兰奇了。本来智商就高的他，一旦摸到了窍门，学习的速度飞快。
古一大师为了他学习和练习更高级的法术，于是教授他召唤出境次元。在这个空间里，他施展任何法术都不会对现实世界产生影响，甚至可以将敌人困在里面。而召唤者可以无限改变整个空间的形态，可以说这是最高级的法术之一。而默度教员也教授他法器的概念，每一个法师都会有自己的专属的法器。默度的法器是生命法庭的权杖，可以将棍子变成魔法鞭子。而斯特兰奇的法器现在还没出现，法器具有生命，可以自己选择主人。这一天晚上，他照例来到了藏书馆，他发现老王并不在，于是自己拿下了那本维山地之书，仔细翻看了起来。而书里讲到了一种强大的法器阿哥摩托之眼，据说这种神器可以操控时间，而这个强大的法器此刻就放在他眼前。他于是趁四周没人，拿下阿哥摩托之眼给自己戴上，然后按照书上的招式开始练习。他竟然很快就学会使用时间之力，让刚刚吃了几口的苹果变换成最初和最后的状态。可以说他真的是老天爷赏饭吃，简直天生就是做法师这一行的。他眼见这法力强大，于是突发奇想，用它复原了维山地之书内被撕掉了2页纸。他想看看叛徒卡西利亚斯到底带走的法术是什么。正所谓好奇害死猫，当他复原2页纸后，结果下一秒状况突变，他竟然快要把黑暗之主多玛姆召唤了出来。幸亏老王及时出现，大喝一声制止了他。默度告诫斯特兰奇不要轻易的使用时间之力，那会破坏时间线的秩序，导致时间线混乱。而斯特兰奇也根本不了解多玛姆到底是个什么鬼东西，为什么大家都如此讳莫如深。于是老王告诉了他卡马泰基真正存在的意义。原来卡马泰基是地球上魔法师的大本营，而古一大师则是魔法师的统领至尊法师。他们这些法师存在的意义就是帮助地球抵御来自魔法领域的攻击。他们在地球上还建立了3个魔法圣殿，分别位于香港、纽约和伦敦。这3个圣殿形成了魔法护盾，护卫着地球。而他们最大的敌人就是来自宇宙的多玛姆，他是宇宙的破坏者，不停侵吞各种星球，把他们都纳入到他自己的黑暗维度，而地球就是他最想得到的星球。而卡西利亚斯偷走的那2张纸，可以让他们吸取多玛姆黑暗的力量变得强大。一旦他们破坏了圣殿，那么多玛姆就可以没有任何阻碍长驱直入，侵占地球。就在老王说到这里的时候，变故突生，只见伦敦圣殿的传送大门突然打开，伦敦守护者被一道零件插死，而卡西利亚斯此刻就在伦敦圣殿。伦敦圣殿瞬间被炸毁，汹涌的气浪直接把站在大厅中间的斯特兰奇掀飞，撞开另外一扇圣殿传送大门。等他好不容易站起身，大门已经消失不见。斯特兰奇跌跌撞撞地穿过圣殿大厅，来到大门外，才发现自己已经身在纽约。原来他被阴差阳错撞进了纽约圣殿里。斯特兰奇在圣殿里到处闲逛，他又发现了3个传送门，分别链接到不同的地址风貌，甚至还可以切换地理位置，真的是比坐飞机还方便。而这个时候，他突然听到大厅的方向有动静，只见卡西利亚斯已经来到了这里，而迎战他的是纽约圣殿的守护者。可守护者一个人难敌3人，没打几下他就被卡西利亚斯一刀插死。斯特兰奇赶紧蹦了出来，卡西利亚斯眼看是一个自己没见过的新人魔法师，根本就不把斯特兰奇放在眼里，直接派2个小弟上来和他打。斯特兰奇一个人怎么可能是对手？他只能仓皇逃窜，而他的法术也没练多久，搞半天也能召唤出个半吊子。卡西利亚斯很明显法力强大，他用法术改变了大厅的结构，摔得斯特兰奇东倒西歪。就在他悬空挂在走廊的时候，发现一个敌人正好站在正中间的传送门前，他于是牙一咬，狠心掉下去，利用重心直接一脚把女弟子踢出了沙漠地带的传送门。而这个时候，另一个教徒也冲了上来，有了经验的斯特兰奇顺势把他也丢出了传送门，然后快速改变了传送位置。现在就剩下卡西利亚斯一个人了。斯特兰奇冒冒失失跑到了2楼藏宝室，在满是藏宝的大厅里，2个人展开了激斗，但很明显做医生的斯特兰奇不是对手，被打得撞破一个个玻璃柜。就在卡西利亚斯准备最后下杀手之时，没想到斯特兰奇身后挂着的斗篷突然自己挡住了进攻。卡西利亚斯于是一脚把斯特兰奇从2楼踢了下去，可紧跟着下去的还有刚才的魔法斗篷。下一秒，身穿斗篷正是处于完全形态的奇异博士登场。原来魔法斗篷正是认主，斯特兰奇终于有了自己的专属法器。可不要小看这件斗篷，它可是一件神器，不光能带着斯特兰奇飞行，还能主动拖着他躲避攻击，甚至还能帮他选择最佳的攻击方法。于是，在斗篷的强行指挥下，斯特兰奇往卡西利亚斯身上丢了一件铁盔甲，铁盔甲自动缠绕身体，把卡西利亚斯固定在原地动弹不得。身体动不了的卡西利亚斯嘴上却没停，他告诉斯特兰奇，他召唤多玛姆来侵占地球，其实是为了人类好，因为地球总有一天会灭亡，人类的生命也有限。但是多玛姆的黑暗维度里是没有时间存在的，所有人都能长生不老。但是斯特兰奇根本就不听他的这份歪理。但这个时候卡西利亚斯却笑了，因为他的援兵到了。斯特兰奇被一剑刺中，
他挣扎着匍匐前进。就在他要被人最后刺死的时候，他的斗篷出手了，包住敌人的头一顿猛砸，正好把一个法界砸落到斯特兰奇面前。斯特兰奇赶紧利用法界画出穿梭门，他跑回到原来上班的医院，找到了他唯一信任的人克里斯汀。他告诉克里斯汀自己的胸口被刺中，心包囊出血，需要马上进行手术。刚嘱咐完，他就昏死了过去。就在克里斯汀焦头烂额的时候，斯特兰奇的灵魂一下子出窍了，看着克里斯汀拿着大针管犹豫不决，灵魂斯特兰奇突然显形指点，这一下可把克里斯汀吓个半死。在斯特兰奇的解释下，他才勉强稳定心神，开始给他做手术。而这个时候，一直被斗篷纠缠的教徒索性也灵魂出窍，他通过穿梭门也来到了医院。他在手术间里找到了斯特兰奇，于是一场魂体大战在手术间展开。灵魂虽然虚无缥缈没有实体，但是两个灵魂激战还是稍微对现实世界有点印象。而战斗经验不足的斯特兰奇显然不是敌人的对手，几个回合就被对方打晕了过去。克里斯汀眼看斯特兰奇的心脏停止了跳动，赶紧用电击起搏器对他的身体使用，这一下直接震飞了敌人的魂体。斯特兰奇魂体赶紧让克里斯汀再来一次，他的魂体紧紧抓住敌人，利用强大的电压震碎了敌人的灵魂，而他自己也终于回到了身体里。此刻他终于有时间有机会把自己对克里斯汀的愧疚当面说了出来，但善良的克里斯汀似乎早已将那些不愉快都忘光了。但斯特兰奇不能在这里待得太久，因为卡西利亚斯还被他困在圣殿里，多玛姆越来越近，世界危在旦夕。斯特兰奇回到了圣殿，卡西利亚斯早已逃脱多时。而这个时候，古一大师和杜默也赶到了纽约圣殿。由于圣殿的守护者已经被害，再加上斯特兰奇成功阻止了圣殿被毁，所以古一大师任命他为纽约圣殿的新任守护者。但没想到斯特兰奇却一口回绝了，他学习法术只是为了治疗双手，他只想当医学博士而不是什么法师。古一大师觉得斯特兰奇还是没有真正的成长，他还想活在自己的过去。斯特兰奇却觉得古一大师也不是什么好人，他向杜默讲述古一很可能也是借用了黑暗力量，所以才长命百岁，所以简直就是50步笑100步。面对这样的质疑，奇怪的是古一并没有否认也没有承认，而是转身离开了。身为大弟子的杜默还是不太相信自己的恩师会这么做。就在他责怪斯特兰奇的时候，大厅里又传来声音，原来是卡西利亚斯又带着人回来了，他准备马上炸毁圣殿。就在千钧一发之刻，斯特兰奇召唤出镜次元，这一下直接让卡西利亚斯的法术落了空，这就惹怒了他。卡西利亚斯决定就在镜次元里干掉这个讨厌鬼，他竟然能操控斯特兰奇的镜次元环境，可见他的黑暗力量强大到什么地步。没有办法，斯特兰奇和杜默只能先逃跑再说。眼看敌人紧紧追来，斯特兰奇边跑边画出穿梭门想逃离镜次元，结果卡西利亚斯直接让马路旋转90度，斯特兰奇两人重重摔倒在一辆公交车上，两个人只能继续逃跑。此时的镜次元已经被扭曲的混乱无比，所有的城市结构都颠三倒四。斯特兰奇最终还是被卡西利亚斯一把捉住摔倒。就在他伸出灵剑准备痛下杀手时，没想到斯特兰奇一下子被地面拉走了。原来是古一大师来了，而他能力强大到居然也能操控斯特兰奇的镜次元。但是杜默看见古一的额头上浮现出多玛姆的符文，这一下就实锤了斯特兰奇的话不是假的。他一向敬爱的恩师竟然为了力量也向黑暗低了头。但古一大师似乎有难言之隐，他在这个时候还在劝卡西利亚斯回头是岸，但卡西利亚斯怎么可能会再听他的话？他直接带着手下上去开打。他让2个手下上去干扰古一大师，而他自己趁机在后连同自己人一起刺入灵剑，偷袭古一大师。古一大师被他狠狠一脚踢出了镜次元。斯特兰奇和杜默赶紧追了出去，可怜的古一大师从高空中坠落到大街上。还在医院的克里斯汀又听见斯特兰奇呼喊他的声音，可没想到这一次斯特兰奇推着一个人跑了过来。他情急之下拿起手术刀想给古一大师做手术，他看到自己颤抖的手，才想起自己的手并没有好，于是没有多想就把手术刀交给了平时他看不上的医生。斯特兰奇在不知不觉中已经成长，他已经不再纠结自己是不是能做手术了。可在手术还没开始，古一大师的身体情况就突然恶化，急转直下，他已经快要死了。斯特兰奇感觉很不对头，他突然想到什么，赶紧让自己的灵魂再次出窍。果然他没猜错，因为古一大师的灵魂确实刚刚离开了原本的身体，向手术室外飘去。斯特兰奇急了，这样下去古一大师必死无疑，他赶紧追了上去。没想到古一大师飞到了阳台停了下来，他似乎是专门在等斯特兰奇。原来古一大师在很早的时候就预测到自己会以这样的方式结束生命。他在年轻的时候为了保护地球，竭尽全力的让自己变强，所以误入歧途，向黑暗力量低头，导致了现在这一系列事情的发生。他其实早已经不能再当至尊法师了，而现在斯特兰奇的出现，他觉得是时候可以退下来了。
在生命的最后时刻，这位大师拉住了斯特兰奇的手，他深情地看了最后一眼他保护了几百年的人世间，然后永久地消失在云烟里。斯特兰奇内心万分沉痛，他在以前会之纠结自己的双手能不能好，能不能再做手术救人。现在因为古一大师的死，他有了更高的理想和责任，他要拯救的不再是一个人两个人，而是全世界。他吻别内心一直深爱的克里斯汀，毅然决然地穿上了魔法斗篷。斯特兰奇回到了卡马泰基，此时的杜默心情低落，他感觉自己被古一大师欺骗了，他的信仰受到了严重的打击。斯特兰奇把他痛斥了一番。3座圣殿卡西利亚斯已经摧毁了2座，现在世界危在旦夕，光凭他一个人是没法拯救世界的，没有时间再在这里暗自伤什么。被说动的杜默于是收拾心情，和他一起穿梭到了香港。结果2人还是来晚了，因为香港圣殿早已经被毁，多玛姆的黑暗维度已经降临到人间。杜默觉得一切都完了，但是斯特兰奇却不这么想，因为他要用阿多摩托之眼施展时间之力，把时间扭转回香港圣殿没有被摧毁的时间。卡西利亚斯一眼就看出斯特兰奇的想法，他暗叫不好，赶紧手持灵剑扑了上去。可他还是慢了一步，因为斯特兰奇已经施法成功，整个香港变成了倒放的录像带一样，所有事物都在往回走。卡西利亚斯法力强大，竟然拼命挣脱倒放时间的束缚，恢复了自由。他冲到斯特兰奇近前和他决一死战。杜默赶紧过来帮忙，用他的法杖勾住卡西利亚斯的脚，然后狠狠地把他甩进了墙里，把他封印了起来。而这个时候，斯特兰奇从废墟里也救出了老王。眼看所有被摧毁的一切都要恢复如初，黑暗维度也要马上被赶出地球。冥顽不化的卡西利亚斯拼死破开墙壁，施展法术狠狠往地上一击，强大的震荡波震晕斯特兰奇，也打断了他的时间之力法术。破碎圣殿恢复的进程也就此中断，时间在这一刻暂停，所有人都像是被按下了按钮似的一动不动。眼看世界就要马上全被多玛姆吞并，地球马上就要像卡西利亚斯期望的那样进入没有时间超越时间的宇宙。而这一点突然像一个明灯似的照亮了斯特兰奇，他似乎一下子找到了能对付多玛姆的办法。他于是马上利用斗篷飞了起来，他快速飞进了黑暗维度里，在一颗星球上落了下来。而在他的身后，一双巨大的眼睛出现在他面前，黑暗领主多玛姆终于显露出真容。但斯特兰奇丝毫不惧怕这个庞然大物，而是要和他谈条件。多玛姆怎么会和这个看起来和蚂蚁一样的人谈判？他怒喷一口气就把斯特兰奇打成了飞灰。但没想到时间突然倒转，斯特兰奇又像刚才一样飞到了他面前，要和他谈条件。好像重放录像带似的，多玛姆毫无例外再一次杀死了他。结果斯特兰奇又一次出现在他面前，这一下多玛姆感觉不对头了，他不知道眼前的蝼蚁到底在搞什么鬼。原来斯特兰奇无限循环了时间，多玛姆感觉自己被戏耍了，气得一拳砸死斯特兰奇。但是这根本就没用，因为无限循环的时间再一次让斯特兰奇出现在他面前。斯特兰奇利用时间无限循环困住了多玛姆，不管多玛姆换了多少个花样干死他，都无可避免地让这个讨人厌的小胡子再次出现。这一下多玛姆成了斯特兰奇的囚徒，陪着他永远在这一刻无限循环。终于多玛姆害怕了，他终于愿意听听斯特兰奇的条件。而斯特兰奇的条件也很简单，那就是带着他黑暗维度永远的离开地球，有多远就滚多远。最终多玛姆答应了他的条件，而他在走之前还不忘把自己的最忠心的追随者一并带走。可怜的卡西利亚斯就这样永远的远离了地球，成了黑暗维度的养分，一切又恢复了正常。斯特兰奇拯救了地球，可这结局并不圆满，因为杜默始终耿耿于怀，他始终接受不了古一大师的做法，他也不想再回卡马泰基，于是他和斯特兰奇等人分道扬镳，转身离去。也许在不久的将来，他会变成斯特兰奇的敌人也说不定。虽然地球得到了拯救，但是依旧有更多的邪恶力量对地球虎视眈眈。成为新一代至尊法师的斯特兰奇依旧不能掉以轻心，他的手表依旧还是破旧的，手还是不停地颤抖，但这就是最真实的他。他接受了最真实的自己，也坦然地面对未来的挑战。他就是新一代的至尊大法师奇异博士。